美国多家媒体援引美国政府官员的消息称，美国政府已于7月6号正式通知联合国，决定退出世界卫生组织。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的发言人也在7号证实了这一消息。对此，有学者分析称，美国当局此举是在推卸此前抗疫不力的责任。一个呢是美国国内疫情异常的严重，可以说是失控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特朗普要向美国国内公众表达，美国国内疫情不是由于他处理不当造成的，而是由于 WHO 在与美国的这种协调过程中间没有满足特朗普的这种需求造成的。第二个呢，退出 WHO 可以说是在美国独立日结束之后第三天他退出的。这反映出来，特朗普试图以美国国内问题归咎于 WHO 的方式来提振特朗普的这种选情了。回顾2020年以来美国的抗疫之路，有学者称，美国当局在应对疫情过程中所展现的利己主义路线，与世卫组织所提倡的人道主义精神背道而驰。现在这个世卫组织是在警告要当心疫情，而美国呢，显然是走的是另外一条路。美国实际上走的是所谓群体免疫的那条路，就是说很多的人感染了以后就有了抗体，当然一部分人就死掉了。他更多的是要所谓重启经济等等的。特朗普自己说的很明白 ，America First， 这实际上是一种非常利己主义的考量。所以特朗普政府的路线跟世卫组织的路线是根本不同的两条路线。有学者分析指出，美国退出世卫组织是典型的民族主义和新功利主义的政策，这与当前的时代潮流相背离。长期以来，许多的国家跟美国形成的那种既有的稳定的互惠的关系，因为特朗普政府的一系列的行动而不得不出现那种改变，这样的这种举措是跟当前时代潮流相背离的。而世界上更多的国家，他们是希望当前世界的全球化的这种进程进一步的推进和发展，各国融合进一步的加强。但是呢，特朗普政府的这种民族主义的这种政策、单边主义的政策、新功利主义的这种政策带来的，恰恰是一个破坏全球稳定的这样的一种不幸结局。据报道，美国政府虽已提交退出申请，但正式退出将需要1年时间。专家认为，如果特朗普在11月的美国大选中失利，那么该决定或许将会发生逆转。要逆转的话呢，除非就是今年11月大选以后，民主党政府，那我觉得可能会逆转。民主党如果是拜登赢了，拜登可以来否决，那么美国继续是世卫组织的一部分，这个是有可能。